EA837专业户，这是小韩一个视频带你们看看奥迪 A6全车油水翻新大整备，绝对干到天花板了。还有这一桶小机械增压油，我还是话 EA837你也花点钱装大瓶，一台茅台钱，一瓶茅台钱。那么今儿我带你们看看，花8万买车，花4万修是什么概念？来吧，停。修什么来什么，这个是 EA837 3.0 四驱纯夸张，看看这车，换汤不换药，一样的玩意儿啊！来这个3.0 四驱的奥迪 A6 EA837，也是我天天直播的7系 PA， 给你们那个全程直播，发动机大修。来 X5 170 N55 发动机大修，哈哈哈哈！韩哥给我整完之后，能不能开住？就我花1次挣钱。享受2、3年不用修车，小韩还的话，在我这儿整的东西，2年3年我保你一点问题都不带有的啊！这已经是家常便饭了，不能再正常不过的了。这3.0，既然是3.0呢，看见没？这个不好使 ，ACC 的这个时间久了功能越多，这个毛病越多 ，ACC 不好用，发动机变速箱没有毛病，这一个换码关键时候都是有很大作用的。要不车修完之后，真容易被翻掏啊！14万公里，座椅按摩、加热、水位加热、通风，然后这个冷暖水位架、大窗，咱们一起修这个奥迪 EA837 3.0 四驱纯夸张，全车翻新大整备，开干！等下啊！软连接不咋好了，旧眼胶不行了，后边打气泵不行了，后边显示器咯楞咯楞响，前面平衡胶套嘎吱嘎吱响。我操，一个，哗哗响，哗哗响，我操，我操，我操，哎呦我操！也試過恐懼，徘徊漆黑中暗影灑淚，然而偏偏知道，卻不敢面對，為何人生背負太深的罪？在黑暗之中歌唱海闊天空，在低谷始終也有你的抱擁，人生總會有破空，就算百般滄桑仍相信星光，就算萬千阻擋也有新的渴望，為了你我不想再迷茫，在人群之中高唱海闊天空，在高山低谷也有你的抱擁，人生總要向前衝，就算百般滄桑仍OK 相信星光，就算萬千阻擋也有新的渴望，為了你我不想再迷茫，為了你我不負眾望。
全部修完，准备上车。猫头鹰几把胶，发电机，皮带轮一套，废气阀，火花塞，气门塞链，正时一套，还有排气管子，机油格底座。你看这修完行不行？漏不漏油？一滴的油都没有。我认为，不管是直播还是视频段也好，这才是整备意义。你就啥车到手，你不也得那啥吗？那个换个机油油水吗？这你别说去哪儿了，去三亚、去外国才没事啊，对不对呀？你随便拆，你那话咋说来呢？你只管干，剩下交给夸厂就完事儿了。越野837发动机大修，为啥都说专业户呢？夸夸干。N55发动机，行了，不说那些了，开落。啊！哎呀！更换平衡脚套，平衡力杆。为何人生背負太深的罪？在黑暗之中歌唱海闊天空，在低谷始終也有你的抱擁。好了。人生總會有落空。就算百般滄桑，仍相信星光；就算萬千阻擋，也有新的渴望。為了你，你看這一套換完之後行不行？說實話，我就合意這個四驅大排量車那種感覺。上車，後邊減震器為什麼去更換它？因為它是帶電感的，後邊底盤更響。經過咱們早上試車，這個以及後邊氣泵報故障碼，然後咱們。一起坐这颗车去把这颗试了，试完之后这个后边气泵工作没问题，不报故障码，然后这个后边底盘也不响了。那么以前来的时候就开个80、100，就能车整个轰轰轰轰不行了，现在是一点动静都没有了啊，咋了吧？以沈阳为中心300公里之内，如果全车大整备，这个免费取送，包费你的啊。30公里以内，这个换机油、换刹车片、换刹车盘、换底盘支臂啥的，取送都是我的，我嘎嘎真实。我在沈阳一直就是在做整备，没关注的关注一下。然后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期待你车上视频，拜拜。以前你后边咯楞咯楞咯楞，对，然后这个前面是嘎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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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你现在好。有劲没？有劲。透不？透。这钱花值不？值。这才是男人的快乐嘛！哎呀，走吧，到家告个声啊！拜拜。奥迪7系 PA EA837 151发动机全车大整备，维修发动机大修，一个视频带你们看到爽。来吧。